在豪雨狂炸的高雄山区的这个部分，目前还是处在土石流红色、黄色警戒，包括桃园区、六龟区、茂林区，还有那玛夏等8个区，今天都是停班停课。现场情况我们交给王梦婷，梦婷。 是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呢，就是位在高雄的六龟，可以看到现在外头还是持续下着雨的。那这里是藤枝连外道路这边的桥，可以看到呢，河流是不断的有土石冲刷下来，泥流滚滚，看起来是相当的触目惊心的。而且呢，山壁不断会有这个像是山泉水不断的涌出来，就像是瀑布一样。 土石呢也随着这个瀑布呢是不停的冲刷下来到这个河面的。那其实这样从这个雨已经在高雄地区下了好几天了。那因为呢有一些山区仍处在这个红色、黄色的土石流警戒，所以今天高雄市政府呢是针对一些山区，像是桃园呐，还有六龟、那玛夏等等，总共8个区域是宣布停班停课的状况。那因为现在呢山区是不断的下着雨，就怕会有土石流的关系，所以呢这几天山区的部分呢也紧急撤离了，大概是2000多人。 那大家呢？那山区的朋友们呢？现在都是在这个集会所这边来进行安置。那以上是我们掌握到最新消息，先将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我是蔡依珍，台湾加油，冬奥看东森，I will。